哎，师傅，醒醒吧，您到家了。这边到家了。来，哎呦，您看您给我车这吐的，您得赔我点钱洗车去啊！来，哎，到家了，我扶您下去。把钱给我吧。用不了这么多。交给你。好，谢谢。来，我扶着您。好，慢走。来，走。哎呀，行不您？没事。好嘞，再见。这投资的事儿，他就包在我身上了。来，好，我得敬你一杯。来。爸，哟，他怎么喝这么多酒啊？爸，你还好吗？哎，扶屋里去吧，一会儿吐沙发上啊。来，大叔，来走，大叔。